这里是四川省天全县仁义乡程家村，也叫红军村。1935年，红军强渡大渡河，飞夺泸定桥后，攻占天全，在这儿设立了总部，还有大学、医院等等，领导天全人民打土豪、分田地。从1935年11月到1936年2月，共历时100多天。现在保留了部分当时红军使用过的房子。这个地方的老地名叫十八道水程家窝。十八道水指的并不是18条河，其实只有1条河，只不过这条河的分支比较多，所以叫十八道水。程家窝，窝就是村，因为村子周围被小山包围着，就像窝一样。现在咱们进村去找寻红军当年留下的痕迹。这块空地是当时红军的练兵场，训练的地方。练兵场的旁边还有一间房子，是当年红军住过的，就是这一间。这是一间纯木质的房子，用的是沙木。30年代这儿的房子几乎都是木头的，原来有3间，被拆了2间。这里是红军总医院旧址，老房子不在了，这房子是前几年新修的。总医院的旁边是总政治部旧址，小泰迪在热烈地欢迎我。这里以前是一个四合院。屋内的陈设，房门是后来装上去的，颜色发浅。上边这个颜色发暗的木头是红军时期的。门口还有一张楠木桌子，听说年头也不少了。屋子的旁边还有一口红军井，红军当年使用过的。总政治部的对面是指挥部旧址，这是文保碑，四川省文物保护单位，这里当时驻扎的是红四方面军。这个旧址是清朝晚期的2个四合院，分前院和后院，当时朱德同志住前院，张国焘住后院。这里是前院，现存正堂、东厢房和前厅，当时朱德同志就住在这里。前院的后边就是后院，只隔了一条小路，当时张国焘就住在这里。老房子在50年代的时候被大火烧毁了。后院后边的院子也是当时红军住过的。当时的红军大学就是在这里，房子是新修的，老房子不在了。七律长征，红军不怕远征难，万水千山只等闲。五岭逶迤腾细浪，乌蒙磅礴走泥丸。金沙水拍云崖暖，大渡桥横铁索寒。更喜岷山千里雪，三军过后尽开颜。